那总体来说，我个人觉得这个系统呢还是比较简单、简洁易用的。假如说你是一个谷歌全家桶的重度用户或者说依赖者的话，那这些应用呢基本上是满足你所有的一些需求的啊。大家好，欢迎来到向北的频道。今天来和大家分享安装谷歌最新的 Chrome OS Flex 系统。这个系统是谷歌基于 Chrome 浏览器开发的轻量云端操作系统。那基本上我们各类的电脑都是可以安装的，像你的 Windows 电脑、Mac 电脑以及 Linux 电脑都是可以安装。尤其呢，像一些老旧的电脑，可能你都要扔掉了。安装了这个系统以后呢，可以流畅的使用，让你的老设备也焕发新的活力。那我们安装这个系统呢，也是有官方的安装工具支持的，我们只需要准备一个 U 盘就可以用来安装了。我们可以看到官方文档里面呢，让我们准备一个 8GB 的 U 盘。然后呢，也罗列出来了最低的一些设备的要求。那这些设备呢，我相信很多朋友呢，老旧的电脑都是可以达标的。下面呢，我们就来和大家详细的分享一下。首先，我们来打开 Chrome 浏览器。打开浏览器以后呢，我们在 Google 搜索里面来搜索 Chromebook 恢复工具。然后一般来说，搜索到的第一个结果啊，就是我们要的结果。然后我们点击打开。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到了 Chrome 应用商店啊，这个就是 Chrome 浏览器的插件商店。然后呢，我们就找到了我们这个 Chromebook 恢复工具的这个插件。然后我们直接点击添加至 Chrome 啊，把这个插件给它安装到我们的这个 Chrome 浏览器。点击这个添加拓展程序。好，然后很快呢，这个插件就安装好了。安装好了以后呢，我们点击这里啊，点击这里。然后呢，我们来打开这个插件，打开它。好，现在呢，它这里提示我需要一个容量不小于 8GB 的一个 U 盘或者 SD 卡啊，一般我们都是使用 U 盘的。那我们把准备好的 U 盘现在给它插到我们的电脑上面啊，插上去。好，现在我的 U 盘插到电脑上以后呢，我们就点击这个开始使用。然后呢，我们点击这个从列表中选择型号啊。首先点击这个，我们拉下来，找到这个 Google Chrome OS Flex 啊，找到这个，我们点击，然后选择产品，好，继续选择这个，好，选择好以后呢，我们直接点击继续。这里呢，选择我们使用的媒体啊，也就是我们的这个 U 盘了，你选择好你自己插进去的这个 U 盘就可以。那我使用的 U 盘呢，是一个 32GB 的 U 盘。好，点击继续。好，点击立即创建。好，现在呢，就正在创建恢复印象啊，我们稍等一会儿。好，现在我们这个 U 盘恢复工具就已经做好了。然后呢，我们点击完成。U 盘恢复工具做好以后，我们把它插到要安装的电脑上面，然后设置从 U 盘启动就可以了。那不同的电脑设置从 U 盘启动，它的引导按键也是不一样的。常用的按键呢有 F11、F12、ESC 等按键，使用这几个按键呢就可以选择从 U 盘来启动了。有的电脑呢是需要在 BIOS 里面来修改第一启动项为 U 盘才是可以的。那一般进入 BIOS 里面的按键呢有 Delete 键、ESC 键，还有 F2 等按键。具体大家如果不知道的话，也可以在网上详细查一下自己的电脑到底是哪个按键。下面我用我自己的电脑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演示。当电脑通电开机以后呢，连续按 F11 按键，这时候就到了选择 U 盘启动的界面。我们用键盘上面的上下按键来进行调整，选择到自己的 U 盘啊。那我的 U 盘就是第一个黑框里面的这个，大家在选择的时候一定要选择对自己的 U 盘。选择好以后呢，我只需要敲一下回车键，我们就会从 U 盘进行启动。那我再用我的这个电脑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进入 BIOS 里面来设置啊，仅供大家参考。那这两种方法哪个方便你就用哪个啊。好，开机以后呢，我们连续点按键盘上面的 Delete 键啊。然后进入到 BIOS，进入到 BIOS 以后呢，我们用键盘上面的方向键选择到这个 Boot 选项，选择到 Boot 选项以后呢，我们再选择到下面的这个 Boot Option 一啊，Boot Option 一就是第一启动项，然后我们来敲这个回车键，
然后呢，我们来选择啊，用方向键来选择这个我们的 U 盘。那我的 U 盘呢，就是这个黑框里面的这个啊。选择到 U 盘以后呢，我们敲回车啊，敲回车。那现在呢，我们就把 U 盘作为了这个电脑的第一启动项，然后呢，我们给它保存就可以了。大家看一下右边这里有一些这个按键的这个解释啊。那当前呢，我的这个 F10 按键是保存并退出啊 ，F10 是保存并退出。所以这个时候呢，我要保存一下，我就按 F10， 然后呢，我敲回车就可以了。那大家自己的电脑啊，要一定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啊来进行选择。有的电脑呢可能是 F4 啊，也可能是其他的按键。好，那这里呢我就敲回车啊 ，Yes， 给它保存。好，保存以后呢，现在电脑就会重启，重启以后呢就从 U 盘来启动了。我们稍稍等一下。好，现在呢我们已经看到了 Chrome OS Flex 的这个 logo 啊，我们稍稍等一下，等它从 U 盘正式启动。好，看到这个界面呢，就说明我们已经从 U 盘成功的启动了 Chrome OS Flex， 然后呢我们点击这里的 Yes 啊，点击 Yes， 然后我们这里给它选择一下语言啊，选择语言，选择语言呢我们就选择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啊，然后呢这里啊它应该是默认的，这里是默认的。好，然后呢我们点击这个确定，好，点击确定，然后点击这个开始使用。到这一步呢我们就来安装 Chrome OS Flex 了。那这里呢它有两个选项啊，第一个选项呢是将这个 Chrome OS Flex 安装到我们当前的这台电脑，第二个呢就是先不安装，先从 U 盘来启动啊。如果说你想只是看一下的话，你可以从 U 盘来启动。那我们既然已经决定安装了啊，如果说你的这台电脑本身也没有什么重要的数据啊内容啊，直接呢就给它安装到这台电脑，所以呢我们选择第一个就可以啊，选择第一个，它默认呢也是选择第一个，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就可以了。好，我们点击这个安装 Chrome OS Flex。好，这里呢点击安装啊，点击安装，安装的时候呢就会把我们电脑里面的硬盘数据呢会啊格式化清空，所以呢大家在安装之前一定要确保你当前的电脑的硬盘的数据有备份，或者说呢是空盘啊，点击安装。好，现在就正在安装这个 Chrome OS Flex 了，我们就稍等一下。好的，那我们这个 Chrome OS Flex 已经安装完成了啊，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呢它有提示，设备呢将在多少秒后关闭啊，然后呢先拔掉 U 盘，然后呢我们再重新开启设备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定要先拔掉 U 盘，不然的话还是会从 U 盘来启动啊，我们先来拔掉 U 盘啊。好，重启以后呢我们又再次看到了 Chrome OS Flex 的 logo， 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已经将系统完全的安装到我们的电脑里面了，然后呢我们再重新设置一下就好了。首先呢点击这个啊，然后把这个语言设置一下，点击确定，然后点击开始使用。那到这一步呢就是来连接网络了啊，这里呢我就直接连接我的无线网了，一定要保证你的网络是畅通的啊，我直接来连接了。连接上了以后呢就到了这一步，到这一步呢你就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啊，是谁在使用这个 Chromebook 啊，自己来选择。这里呢我就保持默认，点击下一步。到这一步呢我们就来登录自己的 Google 账户啊，这里呢就自行登录一下。好，这里我们点击接受并继续，再次点击这个接受并继续，继续点击这个接受并继续。好，这里呢点击这个不用了啊。然后呢我们来选择这个主题啊，它有浅色主题、深色主题啊，这里我们就默认自动啊，点击下一步。然后这里呢显示已经设置完毕，我们直接点击开始使用。好，那现在我们就已经成功的安装好了 Chrome OS Flex， 然后并且进入到了系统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系统。OK， 这个是它的主页，非常的简洁啊。然后这个整体的操作感觉呢，其实和我们使用 Windows 啊这些其实都感觉挺差不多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左下角啊，点击一下这个按钮，看一下这里呢是有这些应用的。然后呢下面中间这里呢也是有一些应用。右边呢这里是这个日期啊时间啊这些啊，点一下呢
其实感觉跟这个 Windows 系统也挺像的，这种感觉，系统它并没有重启啊，它只有关机，它只有关机。那我们就先点击关机，我再开机。重新开机以后呢，大家看一下这个系统呢，它是有锁屏的，它这个锁屏的密码呢，其实就是你的 Google 账户的密码啊。我们直接来登录。好，现在呢，我们就重新登录进来了。登录进来以后呢，大家看一下下面呢也多了一些应用啊，多了一些应用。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左下角点击一下，看一下这些呢也是多了一些应用。其实这些就是谷歌的全家桶啊，谷歌的全家桶。那这个 Chrome OS Flex 呢也是比较适合于轻度上网使用，尤其是一些老旧或者是淘汰的电脑，安装这个系统呢还是非常的流畅的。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应用呢，尤其是谷歌的全家桶还是比较齐全的啊，浏览器还有这个。文件夹、邮箱，然后还有这个 Google 文档，也就是类似于Word，还有像这个幻灯片，就是 PPT，表格呢就是 Excel 啊，然后像这个谷歌云盘呀，还有这个相关的一些应用，大家看一下，谷歌的全家桶还是比较齐全的啊。下面呢也是它的一些应用，我们呢可以在右边这里看一下它的这些设置，看一下它的这些设置。这里呢有这个 WiFi 的开关、蓝牙的开关啊，也可以进行截图啊，也可以进行截图，点击一下截图看一下啊，它可以进行截图。然后呢，它这里还可以进行录屏啊，现在是截图模式，也可以转化成录屏模式啊，就是这个系统呢自带的也是可以录视频的啊，这个功能还是可以的。再看一下它的这个设置啊，点击这个齿轮。那设置这一块呢，大家看一下这些功能菜单呢，和我们平时用 PC 呢其实都差不多啊，主要就是网络呀、蓝牙呀，还有像设备，还有像底下的一些高级设置这些啊，大家详细的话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啊。那总体来说，我个人觉得这个系统呢还是比较简单、简洁易用的，尤其呢你的一些老旧设备本来呢可能已经没什么用了，甚至都要扔掉的电脑。你安装了这个系统以后呢，又可以焕发第二春，可以继续使用了，而且很流畅啊。尤其假如说你是一个谷歌全家桶的重度用户或者说依赖者的话，那这些应用呢，基本上是满足你所有的一些需求的啊，用起来呢也是不错啊。那更多的呢，大家可以自行的探索。